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萧子乔，我今年4岁，我今日表演的是《厚厚的乌鸦》，希望大家喜欢啦。厚厚了，厚厚了，乌鸦乌鸦飞呀飞呀，厚厚了，要饮水了。终于闻到水晶了，走走走，好痛啊！走走走，我好痛啊！但我水晶喐都唔喐，仍然冇水饮。再谂谂，等住小石头放到樽里面。饮咗水啦，好精灵喎！好渴了，好渴了，乌鸦飞呀飞呀，好渴了，要饮水了，终于闻到水晶了，喳喳喳，好痛啊！喳喳喳，好痛啊！水晶喐都唔喐，仍然冇水飲。再諗諗，擔起小石頭，放到樽裡面，水位終於升高，耶！飲咗水啦，多謝大家。